现在门口有事的。那非得到5点才去，非得到5点才去门的，门的。还有味儿，还有味儿，还有味儿。哪里啊？看俺天黑嘛，还不讲出差的事儿，人家都钱包都装满了，这摆这儿你还没去嘞。我也不说那俩孩儿的，你这就几点了也不看，快5点了，还在那睡觉玩手机。你现在去到那还能摆几个小时？我跟你说，还是狗改不了吃屎，一个玩游戏，万一到筋都好了，快点去！本也炸了，也涂上字了，就这回你看那个可不摊子费，你弄。你那么一个的，你去吧。你说你眼憋乎的？那人家说了，今个让5点出摊，人家那门口有事的。那非你撒棒子，跑到交户来那个棒子。有交也好吃啊。下回要交的提前半小时说，你这个等得久。你不对，你天天都考好撒娇的给他搁这个。拿啥来了吧？啥？让连每个棒子问让小闺女多大？我说还没多大嘞。来吃吃。我给你加个签子一扎，咱人不都中了吗？啊。大为了吃一波啊！好嘞，姐。是啊。我搁你那买30回这个刷去了。酸辣粉好吃吧？好吃，当然好吃。确实好吃，没办法，确实。还有玉米，性价比高，这个玉米也好吃。玉米也搁人家买的啊。玉米年的。别人买我都没买，我都搁人家买的。看你妈直播，我最喜欢你妈了。中，谢谢姐。我妈的是妈，你的铁粉买过你玉米还买酸辣粉啊？你没多大，我看着好小。我36了。你看可小。给谁吃？我吃。来尝尝哈，走了啊。好嘞，拜拜姐。你这长得真帅啊，白白的。这个吃哪吧？那是麻烦的。吃个这吧姐。哦。这个亏待你了啊。没事。从家自己带的口粮。没事，上到家里。能省1分是1分。今天俺俩。给我吃饺子我都不换这个酸辣粉儿，闻见这味儿我就淌嘴里了。我专门从家带的，我都好吃。谢了。收摊了，兄弟们，今儿个嘞本来都出了个晚摊，下午5点才出摊嘞，这到晚上7、8点，俺这都收摊了。下雨了，没法摆了，俺没拿伞。这个挣多少钱哥？40。反正摊费给那个气儿费回来了，这饭点费自己掏了，反正这个不算赚钱，亏本儿。收摊吧。赔本就行了呗，还不赚啥钱。赔本了，赔裤衩子都没有了。不挣钱，亏本儿，谁回了个账？天内老天不想让咱弄那忙得晚，回去动怕就动过了，知道。是嘞，哥哥我睡觉最得劲。啊，这就想叫哥哥，我这睡觉你没打吗？谁呀？他赔的裤衩子都没有嘛？我有裤衩，谁帮我没裤衩子？裤衩子嘞？裤衩这边吗？在这儿嘞，穿这儿嘞。你都抹个眼子了，我都没看见。我娘啊，看没？你滚！一点不要脸。这个是例外，这该穿裤衩子了。我平时我也穿裤啊。我知道你平时穿。起来。温柔一点，知道卖100多份我也不来。没卖120去，60。60我真能哎。